啊，其实就对法律人来讲，或者说对法院而言，是完全在曲解这个规范。因为照这个讲法哦，各县市议员也都无罪啊。为什么？我议会自律啊，我议员跟助理讲好，助理要自愿回捐啊。上一个主张说啊，这个我跟助理讲好，助理自愿回捐的是高雄市议员，国民党的这个陈翠鸾。那陈翠鸾的结论是什么？其实他就是高雄版的高虹安呐，这个已经判下来，陈翠鸾重判10年5个月。为什么？饭后无悔意嘛，你还在辩说这是助理自愿捐的，助理还配合他说我是自愿捐的，助理配合讲，助理讲完之后，检察官说这个就不合常理嘛，哪一个助理会自愿捐钱给老板的？这种讲法，后来14个助理全部被签分伪证罪。你不只是自己跟老板共犯贪污，你还加上伪证罪，这个是陈翠鸾的例子。高雄版的高虹安讲的一样的话，助理自愿回捐，重判10年5个月。那我觉得高虹安上节目专访哦，可以说是说谎不打草稿。他都不看一下起诉书的内容，你也不看一下起诉书后面其实有证据清单，其实他自己手上也有，你去对一下说助理讲什么，你还去在节目上说啊，助理都有实际工作啊，他们加班也真的都有去加班啊，你怎么可以说我去诈领？这很清楚为什么？我们不要讲其他的对话啊，最后一段水母龚卫文。龚卫文他在8月31号的时候要离职，他要离职了，对，他要离职。他说：“兔姐，他等于是要叫他主任嘛，就是兔姐，那我做到今天，那零用金的部分呢，我会拿回去。到后面还有一个对话，这个对话是2020年10月，他已经离职。他说：，水母，9月份的这个加班费哦，还是要请你帮忙领。”你已经离职了，还领什么加班费啊？所以这一句话就直接打脸高虹安呢。他说助理都有实际加班，离职的还可以领加班费，人都不在那里还可以领加班费。所以高虹安真的是说谎不打草稿。他在节目上讲说，助理有真的加班啊，助理真的有去工作啊。其实里面对话记录还很多包括陈焕宇的薪资跟水母的薪资，水母的薪资其实也很清楚他说这个是主任小兔给水母的对话，他说水母兔姐要跟你讲一下薪水的部分，委员有在你实际薪资上面多加2500，那这个2500实际薪资加2500是要做办公室使用的，所以后面要把它领回来，这个就很清楚，他的实际薪资跟他的工作是不相符的，我是帮你加薪资，然后薪资要拿回来，那这个内容又是高虹安在施用，那陈焕宇的部分也很清楚啊，陈焕宇他说这是陈焕宇的部分，他说焕宇上个月老板核下来。你的部分有加，所以后面要再退款。我老板加给你不是你实际工作，是你要退回来给老板。这个部分以少报多，在台南市议员的案子，或者是高雄市议员的案子，类似以少报多的案子，全部算贪污。所以高虹安在节目上面他去讲说这助理实际工作、实际加班这些对话记录直接打脸他。所以他为什么我一直认为说。要上节目帮自己自清不是不行，但是要做功课。你要把起诉书看清楚，哪些东西你讲出来，马上被拿出来打脸。那这个到法院去会被评价说饭后没有悔意。饭后没有悔意，我刚才举的这个高雄版的高虹安、陈翠鸾的例子，7年以上徒刑，我可以判你判到10年半那判到10年半多重啊？他一辈子有多少10年可以用？所以高虹安在这边的做法完全不对。那我要这样子说。林耕仁其实在这2天也有发出说有四大这个我们等一下可以再继续谈。我觉得整个而言，整个发展而言，这个案子是林耕仁所爆料完，对，爆料完之后又是民众党的这个执行长去检举，到最后你还去政治操作说这个就是什么绿营打手，这个案子是从国民党发动的，对，民众党具名检举的，检察官其实稳健的把他做了起诉之后，他照有台去继续做政治操作，而所讲的话说谎不打草稿，这个说法其实尤其像自愿捐，法院判决他只要上网自己去搜寻裁判书查询，你只要搜寻助理自愿回捐说。这个讲法就是陈翠鸾，陈翠鸾的案子就是重判10年5个月。对，高虹安他要比照办理嘛？我觉得真的是。看完那个，我真的是瞠目结舌。如果今天是我的当事人，我说我是律师，我看到当事人这个样子，大概会放弃辩护。我说实在话，我会放弃辩护。你讲出来的话跟客观证据完全不相符，你还上节目讲的好像很有自信，这个到法院去会很惨会真的会放弃辩护等于说
刚刚那个易川兄讲的没有错，就是说政治献金法的规定，你能收政治现金，只有你在选举的时候，你参选人的身份才能申请政治现金的专户，这是政治献金法规定嘛。那有专户你才能收政治现金，如果没有政治现金专户而收政治现金，他依照政治现金法26条的规定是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。所以高虹安在这一个案子，他每个月还收10万块，在检察官的起诉书还把他金流都把它载明，你每个月收10万块这件事情可能是违反政治现金法，可以另外再签分他案去做侦办的。所以在这个案子其实有点是最基础的，因为最近大家还在质疑说，不是只有这一年，因为小兔上车只有那一年，2020就是他等于是到2020的12月，对，2020那一个5月左右开始，那一段。所以后面还有2年，是不是同样的问题？这里跟人也在问了，其实社会都在问，你怎么可能前面去做公积金，然后公积金如果说都是你有出钱，它理论上不会一直涨，那公积金会一直涨，那就助理大家一直缴。所以后面2年的账册是什么？因为小兔主任后来离职了，对，那后面的账册是什么样的情况？这个案子其实还没解释清楚，就是说，不只是政治现金法的部分有可能在签分他案。另外一个是说，后面的2年到底有没有在这个诈领助理费？这个是一罪一罚的情况了。就我每年报的情况，有可能都会不同的裁罚。那在这种案件来看，后面2年如果在有查到其他的助理也是同样的情节被上缴公积金一样进去，那他就会另外再分其他的案出来，贪污治罪的案子。那我要这样说，是高虹安到节目上去讲。那个其实是一个统一口径的讲法，助理实际工作，助理都有加班，所以没有诈领，他们都自愿回捐。虽然这每一个讲法都跟证据不符啦。助理刚才我们讲说他没有实际工作的，他有多报的，以少报多的。助理没有加班，你看像龚卫文都离职的，怎么可能加班？对，那加班费照报，这个部分就很明显，一样是假的。自愿回捐，我刚才讲过陈翠鸾的例子。另外像他节目上他去讲说什么冰箱的。什么冰箱、咖啡机怎么会没有规定委员出？确实立法委员的那个手册里面没有委员出，但是检察官在起诉他有一个观念，其实在法院判决也是一样，叫做经验法则。请问哪一个办公室的冰箱，就办公室处所的冰箱，会叫大家助理自己买？没有这种情况。经验法则上面就是老板花桃尾狼，我要买，提供场所处所给办公同仁来使用。这是正常的，所以检察官起诉的逻辑在于说，一般的经验里面，它分2块，其实起诉书分2块，一个是纯粹私用，纯粹私用这一段，它其实把它分开来，纯粹私用包括双眼皮贴啦、抱枕啦、买那个东西都跟公务没有关系。另外一个是说，可能在办公室使用，但是理论上老板要出，像咖啡机，像这个冰箱。正常情况是老板要出，任何办公处所都一样，这个叫经验法则。所以高虹安就讲说，没有规定一定要老板出，大家有没有印象？当时那个四叉猫拿那个可乐贴封条，老板不能，老板要喝的，大家助理不能喝，冰在冰箱里。就老板今天跟你说，那个冰箱放我可乐，那个冰箱你们助理要买，这个是荒谬的，这个叫做不合经验法则。所以再次这样子讲，其实我认为到法院去只会被打脸。那个我再补充一个，刚那个政治现金法，高虹安可能会说啊。是永林给了这家利久公司嘛？利久公司在帮我嘛？可是他帮我什么我不知道啊。就是这个永林给了这家公司，那这家帮我好，那我讲啊，不知道对不对？那请问每天跟在你旁边那家伙是谁？对，阿飘，对吧？就是说他现在可能可以说是利久公司这个利久公司呢，这个协助他做什么网络啦，什么专案管理嘛。他不是有那个征才广告吗？然后他说是他自愿的啊。自愿帮我的啊，那又关我什么事？什么事都要怪我，歹势哦！逐工对住你边啊，买早餐给你迄个另捌你哦，还是迄个是模型啊？迄逐工对你的呢，伊个帮你去买一寡有诶无诶，迄个人无领你的薪水，你都唔知，啊，就是路边一个志工甲你行入来，讲嘿，我从今天开始帮你。有可能吗？我不是这样说吧，碧川哥讲的没有错，就是说他有可能会这样子抗辩，说永林那一段他后面他不知情，他有可能这样抗辩。但是我们在政治现金法叫做实质认定，实质认定是什么？你今天收到了好处，不论你是从永林来的，或者从自久公司来的，这个实质好处就在高虹安身上。所以检察官起诉的内容，他讲说实际协助高虹安立法委员职务，实际职务，所以实质认定。你有摕到好处，不可能是模型那来，不可能嘛。虽然是叫鬼月，但是他讲的话，高虹安讲的话，其实跟鬼月是相对应的。但是我要这样说，是说政治现金的概念是实质认定，你收到好处，你无报，还是讲你无合法，该判刑是3年以下有期徒刑，这应该另外来侦办。